บ่แม่แม่ครับแม่ เอา 아
太阳，躲太阳。没有躲太阳，白品饮料根本不够，杂货店停一下好了。哦，偷东西，哦，哦，偷东西。啊，他的鞋子。预备起，马布鲁，伊哈努，伊那扎达，耶！为什么要买鞭炮？既然有节日，都要放鞭炮啊！